听诊 auscultation 是医疗诊断中的一种重要方法，通过听取身体内部的声音来评估器官、组织和系统的功能和状况。这通常是医生、护士和其他医疗专业人员在进行体格检查时使用的技术，以确定患者的健康状况。听诊主要用于评估心脏和肺部，但也可用于其他部位的检查。以下是听诊的一些关键信息。听诊器具。听诊通常使用一种叫做听诊器的医疗仪器，这个仪器通常包括一个漏斗形的听诊头，可放在身体表面，以及一根管子，将声音传输到听诊器的耳机或听诊头上。心脏听诊。心脏听诊通常是通过在胸部不同部位放置听诊头来检测心脏的心音，医生可以听到心脏的不同部分，如心脏瓣膜的开合声和心脏的跳动。肺部听诊。肺部听诊是通过在胸部和背部不同区域放置听诊头来检测呼吸音，医生可以听到呼吸音、喘息声、罗音和其他呼吸相关的声音。腹部听诊。听诊还可用于腹部检查，以检测肠胃和腹部血管的声音，这通常用于寻找腹部杂音或肠鸣音等。其他用途除了心脏、肺部和腹部，听诊也可用于检测其他部位的声音，如血管和关节。在神经科学领域，听诊可用于检测神经传导问题。专业技能。听诊需要专业技能，医疗专业人员必须经过培训才能准确识别和解释听到的声音。不同的疾病和情况产生不同类型的声音，医生需要根据他们的经验和知识来判断。辅助诊断。听诊是临床诊断的重要工具之一，它可以提供有关心脏和肺部健康的重要信息，帮助医生确定患者是否需要进一步检查，如心电图、X 光或其他测试。听诊是医疗实践中的一个基本技能，帮助医生诊断和监测各种疾病和病症。它通常是医学教育的一部分，医生会学习如何正确使用听诊器来获取有用的临床信息。